詹姆斯空降洛杉矶湖人，今夏 NBA 的最重大的交易，牵一发而动全身。詹姆斯的决定对联盟所带来的影响肯定是极为巨大的。詹姆斯联盟第一人的地位，再加上洛杉矶大球市的吸引，想要到洛杉矶打球的球星一定不占少数。只要魔术师稍加操作，湖人整容可谓是趋于完美了，毋庸置疑的。湖人新赛季有詹姆斯、隆多和球哥这三位球星，必定成为总冠军的有力争夺者。考辛斯加盟金州勇士，除了詹姆斯决定三自由的最大的新闻，考神一年530万加盟勇士，把勇士队唯一的短板弥补上了。金州五巨可以说是正式形成了。18-19 赛季，即使表内的伤仍旧是一大隐患，但是勇士无疑仍是最有可能捧起奥布莱恩杯的队伍。当然到时的情况谁也不好说，至于局势如何发展，我们拭目以待。霍华德加盟奇才，霍华德加盟奇才主力后场双枪，作为当年唯一能单换詹姆斯的男人，魔兽统治力虽然已不如当年，却锋芒仍在。上赛季的双30就是最好的说明，这个年过30，在联盟已经征战十余载的男人已经逐渐成熟，魔兽依旧在。近些赛季流离多支球队后，霍华一定希望找到最适合自己球队打法，证明自己。如今的奇才比尔沃尔后场双枪配合多年，加上双能为小里弗斯的辅助，后场可谓是得到了加强。而在波兰大铁锤哥塔特走了以后，偏弱的内线得到了霍华德的火线支援，也能说是更进一步，这让人很难不对这支球队产生遐想。我们完全有理由相信，这支拥有新平民三巨头球队的球队新赛季能在东部杀出一片天。麦卡威加盟火箭。说起麦卡威，可能有的朋友会感觉这个名字比较陌生，生涯首秀对阵拥有詹姆斯的热火，砍出22+12+9+7的惊人数据，带领76人扑灭热火，并成功获得13-14赛季的最佳新秀。然而他在之后的职业生涯里面，从76人到雄鹿，再到公牛，最后到黄蜂，打的却都不尽人意，可谓是新秀赛季及巅峰赛季。如今火箭拥有极为强大的二人组灯泡组合，上赛季我们也看到了这支火箭的巨大威力。麦卡威加入了拥有灯泡组合的休斯顿火箭，相信他可以重新出发，证明自己，为灯泡组合带来帮助，给球队做出自己的贡献。隆多加盟湖人。拉简隆多加盟湖人，隆多和詹姆斯从昔日东部争霸当中的宿敌，变成了如今待在同一支球队，也是让人意想不到。但是可以确定的是，现在的洛杉矶湖人拥有詹姆斯和隆多这两个最强大脑，同时也是组织运球的高手，球队的进攻一定会变得流畅起来。我们可以静静的期待这支湖人，甚至到时可以高声喊出那一句湖人总冠军。总而言之，截至目前 NBA 自由交易市场可谓是风起云涌，直到现在马刺的当家球星伦纳德去向仍然未知，也是吊足了我们的胃口，让我们继续期待未来的自由市场更多。